第十九题，右图是一个棒状磁铁与磁力线示意图，请问甲处磁场方向应为何者？我们晓得磁力线的方向在磁铁外面是 N 到 S， 所以 N 极这边的磁力线是出去的。再来，我们也学过了，磁力线与磁场是磁力线的切线方向就是磁场方向，就是 N 极受力方向，就是 N 极指示的方向。所以甲在这里的切线呢，应该是一个水平线呢，向左方的。所以第十九题问我们说，请问你甲处磁场方向应为何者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B， 一个向左的箭头。